为到也从客家年度大使夏威夷邀请将军400人上人来管理，其中包含马英九总统，还有各界政治人物，现场起来也同道嘅贵宾。其中现场表演内容含客家 TPS 设计过嘅，包含嘅音乐、舞蹈、老戏曲，同時係結合嘅客家同現代元素，本版中非常充滿嘅客家味。各位得獎嘅得獎人。 各位客家鄉親好朋友，大家好。馬總統用簡單嘅客話，老台下嘅得獎者、老家屬、上家們，當真係有準備嘅個。208客家貢獻獎，除咗由馬總統本得獎者祝福之外，現場未來嘅同多真世界嘅名人，大家無分藍綠，共下參加也從客家盛會，非常樂備主辦單位還較用心設置，大家得獎者嘅款版老作品，希望本民眾還較進步認識佢也到。 除了加相片以外，還加作品加研究嘅成果，就是希望大家來了解佢按到嘅得獎嘅點樣嘅為呢客家鄉親，為呢客家事物、客家文化，在貢獻到本呢客家，所以希望大家人進一步嘅來認識呢個得獎嘅。 最近貴社嘅小朋友喺線上嘅指導下，神猛練錯，直至到做地地府退學，有客家好嘅表現。兩位足定同小息嘅客家傳統神父，亦到山高辦嘅成夜，未神猛練習，聽得本後台動腦嘢。很有趣啊！然後我就是隨着音樂聽，然後我就會唱。 就要傳統嘅進行，傳統嘅山歌吹療結合現代嘅一種舞台，抽象式的表達，所有嘅觀眾朋友可以感受到呢客家山歌嘅一種優美。無論係充滿客家味嘅古鎮表演，還係客家流行現代歌曲大比賽，精彩又鬧熱嘅表演節目，端正本經驗嘅客家貢獻中，充滿溫馨又感動人嘅氣氛。客家新聞，慈悲文，吳義決特別報道。